没坐过飞机吧？没有，我长这么大没坐过。姐，你别去了，弄了搞血压高，一家我约了，给你哥。你去，你弄血压高，你别你去，我就你去。弄你别去了，血压高我弄那比你认真，行吧？去那你去，我去哪话？他求你。给我发字。我弄说坐飞机，帮咱喝吧，他没去过。你哭不能上那些道了。啊，你问他，你别笑，你坐飞机帮他吧，先高，你喊吧。哎，尝尝飞机，尝尝，我你这还这不行？没坐飞机，尝尝。你坐飞机去吧，去你这你付俩钱，拿100块钱。100块钱你拿不出去，那要200。这知道你站起来，站起来，滚！你这老板不晕，今年贴对联我没晕，我贴这个号码没上头不晕。我叫他俩给辅助给啥？上去。啊？扶住。谁呢？辅助谁呢？要是不晕摸，这边都不晕机。先让龙试试哈。保护好啊，姐。啊，我飞下来了。你付钱少，要付不起，我飞下来我可没法治啊。对，你要是上去不晕摸，不晕。再两行，再啥？啊？再上一次？我不敢上，不敢上了？你不敢上。你不管这个人谈什么？叫现在谁在扶住这边？过来，扶住起来，上去。扶住起来，俩说。你那扶住起来，俩说咋看？副舰长别飞着我了。照顾你哈。不晕，你夫妻那个啥，现在在车上，你要扶不住，我凭啥飞下来？赶紧三亚，咱去三亚坐飞机，可不是那高哈。比这还高了。年轻，没人。得坐3个小时，你该跳。2小时吧。3小时多。跟上别动，不能上了，跟上站半个小时都完了。嘿。去之前先练习。先练。对，先练。跟练那个啥先练。我给你看你表弟弟。嘿。先叫他搁上面练，害怕到时候晕机咋弄？你到时候上去了，你说停，人可不停，知道不？那是。你练完之后，跟霞姐练了哈。啊。咱几个都练。啊，俺姐都练。都练。嘿。不晕摸？晕呀，不晕。不晕哈。管。你福建车也要扶不起，要飞下去了，在夜里了都，还拉火葬场样了。送点火葬场你福建车呀？福建车呀？没坐过飞机吧？没有，我长这大没坐过。我跟你说，这辈子你要是坐个飞机龙，你看那装能便宜1个月。你说龙官，龙，我一天龙长这大没坐过飞机，活这大年纪没坐过飞机，龙叫龙坐，龙这还得有福，肯定这样夸你龙。你在别管呢，在陕西，我跟别管说，你龙没坐过飞机。那人姐领着你坐下我。必须，你叫。那俺别管说的，说你一定到时候飞机得坐，你死了也没事。没。你福建车，你别哈哈笑，跟飞着我嘛，给破上嘛，给他钱了，你光给球上，这床搁这床叫，你光冲我了我，你很狠，你福建车，你很狠，你2天你蹭我，你够了，我别活了啊，我1天我也不活。啊？那你该活你笑人家啊？他父亲。他们在这个亲子上，在平常飞下去，吹不动了，在干活上，那床搁这床上叫。啊，好了，不晕吗？不晕。好，下来吧，管，能坐，慢慢的哈。慢慢的哈。上飞机就是这样上路。飞机有梯子吧？
就是这样的体力了，很怕。对我没做过的，你问我，不晕不？不是，下一位了，该我的，你也别慌，该我。你俩一块儿。该我的。咱上网，你看拿手机啊？说哈，念你非着我。你先练练。都练练。扶好，就这样，有没有飞的感觉？有吗？再上一次，别到时候真晕了，你搁下边啊，走到半空也不停，也能停吗？你给我晕车啊，是这样啊！你长大你坐过飞机吗？我没坐过，也是第一回。你有这种不晕哈，我也不咋晕。姐，你能去？我能去吧？能去。真不晕。上去吧，我给你扶。下姐，赶紧下姐。不接着哈。下姐我下姐不能快。慢点下姐。你穿个鞋底下不现在？再上一趟。再上一次。啊，我扶着没人。他硌得很，你慢点，你扶住他。慢慢的，光吧。站个3分钟。你跟光膀坐飞机不管，你飞去了？远吗现在？后面啥空气咋样？空气咋样？好，看见边边那咱大光看见了吗？看见了。下姐都能高。我上这梯上那玩意光我都看见了。哦。晕吗姐？不晕。不晕。上济南了。海南。海南。那边有啥鲜味啊？鲜味啊。有海。我知道有海，海飞。啊。哦你。飞是咸的。那边早晨有啥鲜味吗？你要啥鲜味啊？姐我下来。我下不了。你就不晕啊？你是晕吗子？不晕。不晕，你下来这还没到时间呢。好，下来吧，你也管了，不晕。下来。慢慢哈。龙哥，你要啥鲜味啊？这一的到手了。有美女。还有美女，真的。你，哎，孙姐。真有美女。我来理呢。弟弟上姐，该你了。哎，孙姐。弟弟你上吧。说美女。你看晕不？哎，上吧，我扶着。还蹬？还要我蹬？你都没蹬那高，叫我蹬那高。咱俩坐的是一辆飞机吧？你坐的飞机高。管不？管行这。对，站一会儿。坐哪呢？龙，你刚才没这样做。没有。得这样做。管不？我没这样做，我就站上。管了不？我能上飞机吧？能上。能。不上啊？不晕是吧？不晕。不晕管。真不晕吗？不晕。到时候晕。姐不晕。不晕哈。哇。到时候真不晕。真不晕哈。能上，管。你不晕吗？我晕了。哎，他不晕。真不晕哈。不晕。不晕，管。路上哪里来这回？上济南。河南。河南。啥河南？海南。海南。